Hello， 大家好，我是 Hustler 卡斯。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Hustler 卡斯诺莱官方中文站的解说员龙凤。今天给大家带来10月31号的直播集锦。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赞订阅，感谢您的支持。那么周一了，痛苦最大化的周一，萨西米在短暂回归之后，怎么就不见了呢？老 DK 也还是一如既往的缺席，不过好在今天 Sia 来了。另外几位常驻嘉宾，解说员 DJF、小帅 Nathiel， 还有咱们看到的一身警官装扮的 Nick 老板也都在。咱们就一起来看看今天晚上都发生了什么。先来看本期视频的第一手牌 ，Sia 入池了，和 Clayton 单挑，翻牌289两张草花 ，Sia 命中一个中对。翻前呢是 Clayton 起的 Open。翻后 A10 红桃下注140，克雷顿有后门的顺子可以去追，而转牌一张勾呢，也让克雷顿拿到了双头顺的挺牌。不过他为什么不打呢？哎呀，这很可惜啊，这 turn 上开一枪，很有可能就把底池收下来了。毕竟 C 啊只有小小的一对八，不过合牌可就不一样啦。How much does C raise here?这迟到的320刀迎来的不是这手牌的胜利啊，只是 Sia 的一个加注。A 还当然可以打，但是跟注就算了吧。今天晚上是什么特殊的日子吗？大家好像都是盛装出席啊，有牛仔，有花栗鼠，有警察。不过 Sia 的礼服确实很漂亮。继续来看这手牌 ，Sia 拿到了一手27。周一的桌子上27还是比较值得去尝试的，而且这手牌对于他来讲，他有着很好的机会。这番前只有 Randy 的一个加注和三个跟注啊。Randy 这个人吧，拿什么牌都有可能起 Open， 但其他几个跟注呢，也就意味着牌呀也好不到哪儿去。小猫妹的 Sia 推出1000刀的三败，他不想把战斗拉到番后。不过 Randy 这个疯子是有可能拿23黑桃去跟注的。Gearbox 游戏公司的大老板呢，真的是家财万贯，有的是钱。Randy 走了，那么最大的阻力应该是没了。Clayton 口袋6，盖掉 ，Next kill A5 黑桃。As a poker pro, I wonder if we're going to see Randy acting as the new. I believe we are. 那恭喜 Sia， 给钱吧各位。每个人呢要额外支付100刀。这手牌玩的非常的值。新嘉宾 Pearson 有日子没来 Hustler 了，也是今天坐到了牌桌上，和 Sia 同台竞技。不过，小帅 Nathiel 今天没坐在 Sia 的左手啊。一般来讲，他都会坐在 Sia 的左手。接着来往下看 ，Billyman 拿到 K 勾加注到120 ，Sia 圈勾装位跟注。而 Randy 老板呢，也拿到了一手27，如法炮制的在抓位做了三败。Sia 走了，就剩下了大花栗鼠 Peter 一个人，70黑桃，要让 Randy 老板得逞了吗？并没有。那么战斗还是来到了番后。Randy 心说了，怎么 Sia 拿着27就那么顺啊？我拿着27怎么还在打番后呢？而翻牌两张10，完了，直接给 Randy 老板发死了。底池1800 ，Randy 继续炮火猛攻啊！这等待他的估计只有 all in 了。Randy 后手还剩不到2000，而这个牌面跟27也完全没关系。Peter 只要推出来 ，Randy 接是接不动的。真讨厌，怎么你们这么相信 Sia 却不相信我呢？
太惨了，这手二七啊，一手二七输光了自己大半的筹码。打得不错，哥们儿，拜拜了，哥们儿。这边给到 DJF 一个特写，这是什么装扮啊？好像就是评论员的装扮啊，非常适合他，这本来就是他的本职工作。今天晚上全是些怪东西啊，看 Randy 手里这个杯子，里面装的奶茶是假的。这手牌呢， DJF 46不同色平阔入池， CRK 圈不同色做了翻钱的加注。 Randy 老板89不同色跟下来， DJF 的话需要补100刀去看翻牌。好，那么三人池十勾二，两张黑桃。哎呦，这 Randy 和 CR 同时拿到了，全部都是双头顺的挺牌啊。而 Randy 老板呢，并没有补筹码，手里就还剩下1000多。Randy 下注340 ，CR 看到对手后手的筹码量，直接是叫了 Randy 的 all in。来呗，这么好的挺牌，岂有不跟的道理啊？这杯子真是挺有意思的， Lauren 也很感兴趣啊，看得我也想去买一个。Randy 知道自己肯定是落后了，不过他还是决定要跟下来。Oh, you got the better one. Give me a queen. Give me a queen. Yeah, I told you your head. I thought you were head. Remember that story I was saying? 好，那么周一，无论怎么发，只能发一次。来看结果，转牌十，没什么改变，合牌。哎呀，牌发到了 Randy 手里 ，Randy 的运气更胜一筹啊！恭喜 Randy 活了下来，从 Sia 的身上拿到一个 double。That wasn't very dude of you, dude. Hey, I play for a living, man. 接着来往下看，花里鼠 Peter 拿到一对 K， 加注到了200。哎呦，这比较麻烦了。CR 一对圈 ，Just a call from Peter the Red. CR 一对圈做了三败 ，Peter 仅仅选择了跟注。Even though he's under the gun, he's in position. 翻牌699 ABB 面 ，CR 超对，这肯定是要继续进攻的。这手牌 CR 要被 Peter 给坑了。后面要是能掉张 Ace 啊，掉张 K 什么的 ，CR 我觉得还有戏能盖得掉。不是吧？这么发呀？那完了 ，CR 做成葫芦 ，Peter 也做成了葫芦。关键翻钱 ，Peter 是跟注入池的 ，CR 怎么也想不到对手手里有对子还比自己的大。CR 下注800，正常拿价值。Peter 这个时候做反加，我觉得 CR 也不会预感到危险，除非合牌掉 K 掉 Ace， 不然这手牌 CR 肯定是要，哎呀，输掉一个大底池了。合牌一张四，别推 CR， 哎 ，CR 推不推好像也不重要了。CR 推不推 ，Peter 是一定要推的，2100刀。Go all in, Peter. Don't overthink this.Peter 当然不会思考自己落后啊，他只是在演啊。其实想去装一手 bluff 的话，直接推也是没问题的。这只大花栗鼠应该是琪琪与弟弟里面的弟弟吧？琪琪好像颜色更深一点。看到对手亮出两张 K， 哎 ，CR 也是瘪了瘪嘴。好烦啊你！这翻钱你干嘛不加注呢？给我点信号也好啊。恭喜这只阴险的大花栗鼠获胜。继续来看这手牌 ，Nick 老板 A8 红桃加注到120，紧跟着看到6个跟注啊，又是一波全员集结。It's gonna be me there.
来看谁的运气更好，翻牌三八九两张草花。Nate Hill 双头顺听牌 ，CRK 花儿听牌，赶紧让 CR 中一回花，赶紧回点本吧。到目前为止 ，CR 已经是牌桌上输的最多的了，就因为那一手牌。DGF 又来了，面对六个对手，你这一手五嗨，真觉得能赢下来是吗？翻后下注五百二 ，Nate 跟住 ，CR 也跟住，转牌。DJF 总干这种没用的事儿啊，很明显这不可能一个下注直接收持的。转牌一张六 ，Nate Hill 拿到了顺子，有本你再来上一枪啊 ，DJF， 再来上一枪 ，CR 可以走了。河牌黑桃三，草花没发出来，小帅一直在过牌啊，这到了河牌，哎呀 ，CR 一对八。会不会去抓那次要投机呢？底是两千四，看看 Nate 准备打多少。这打这么大吗？打小一点，我觉得 CR 是有可能跟的。打这么大的话，不好说。直接打出一个满池啊，就是想演一手偷鸡。那么 CR 并没有去抓 ，DJF 当然是抓不动了。边盖牌边说：“我知道你啥也没有，但是我也啥也没有。”内的表示：“哼，你就爱整这没用的，有本事你跟住呀。”来看这手牌，给你们六八黑桃加入到一百四。DJF 六七不同色跟住，这是一个单挑局了。Beanieman 也是一个经常混迹于牌桌的牌手啊，不过这是他第一次来 Hustler。Flop 两张 Ace 一张七 ，ABB 面 DJF 中对了。翻后 Beanieman 下注一百三，中牌的 DJF 直接跟了下来。第一次看 Beanieman 打牌，看看他是不是要直接认怂了。DJF 很明显表示自己手里有点东西，转牌 Beanieman 直接过，而 DJF 的过牌会不会让对手读到 DJF 有七呢？河牌一张草花二 ，Beanieman 的八嗨要动了，底池六百三十刀 ，Beanieman 手里只有六百二十刀，啊？只打了250就赢了下来吗 ？DJF 甚至没做任何的思考。你还别说，如果 Beanieman 直接推的话，我觉得 DJF 可能会思考一下，然后跟下来啊。反而是这个非常小的价值下注骗到了 DJF。接着往下看 ，Beanieman 枪口位圈圈加注到了200，中位 Pearson 八九不同色跟住 ，CR 拿到了一对 K 做了三败。之前 CR 拿着圈圈撞 KK， 一手牌输掉了10000多，报仇的机会要来了。Beanieman 手里可惜了，只有1250刀啊，全部推了出来。虽然是一手大牌之战，但是底池并不大。Of course I have a pair， 我当然有一对，很自信呢、啊，哥们儿。可是你的一对不够大哟。翻牌 ，What？ 离了大谱啊，家人们，这公平吗？啊？这后面还用发吗？除非再掉两张 K 啊！我的天啊！这牌发的真的绝了！这一两牌 CR 要暴走的呀！这牌发的连见过大风大浪的 CR 都在吐槽啊，好奇怪啊！老娘刚才也拿着圈圈撞 KK， 你怎么不给我发两张圈出来呢？你翻一张也行啊，对不对？好在 Beanieman 手里的筹码不多，不然的话 ，CR 又要输光了。
Cooler, cooler. 你们都好坏啊，专门掰 beat 我。思雅说，我应该去买一件 Hustler 的 T 恤穿上，我这一身黑可能有点问题。听我的，思雅，下次咱就穿一身红色的旗袍来，赢死他们啊。接着来往下看，翻牌 AK 勾 Clayton 和 Nate Hill 单挑，底池目前只有290刀啊，这让 Nate Hill 溜进底池是不错的，一手27，但是想赢怕是很难了。翻牌 Nate Hill 零打200， Clayton 顶对没什么好说的，肯定是要跟啊。转牌一张7， Nate 拿到摊牌价值，面对 Clayton 过牌呢，Nate 继续打，底池690， Nate 下注700，这是 Nate 所有的能量了。嗯，这不能盖掉吧？ Clayton 可能在想，如果对手只有一张 K 的话，这没道理翻牌转牌连续下注满池啊。哎呀， Clayton 想多了，真的是想多了，顶对这么轻松就放 Nate 要把底池给赢走了，归根结底可能还是踢脚的问题。其实想一想，加上的27规则好像也挺有意思，如果没有27规则，这手牌可能就打不起来。当再看到牌手拿着27倾家荡产的去 bluff， 结果被抓下来，好像也挺痛快的。对于观众来说，接着往下看 ，Randy A 6红桃番前加注到了400 ，C 二 K 10黑桃入池，大花栗鼠呢也是把头套给摘了下来，这是个四人池，翻牌344，黑桃有两张 ，C 二拿到同花挺牌，没人中牌了，但是 A B B 面适合进攻 ，Randy 竟然不打。这还是我认识的那个 Randy 吗？转牌二，这样的话 ，C 亚拿到同花 ，C 亚先过 ，C 亚位置差。好，那么 Randy 的下注要来了 ，Randy 卡顺定牌，快打一枪 Randy， 1600的坡 ，Randy 只打了600。打得偏轻啊，吃到 Sia 的加注之后，不知道 Randy 还能不能跟得动，我是感觉够呛了。给 Sia 个回本的机会嘛 Randy， 我等着你的反家。 Randy 打牌真的很激进啊，这大家应该都知道。 Randy 还在考虑， Randy 应该是跟不动啊。看到这手牌不禁让我怀念起了 DK 很久没来了。DK 要在的话，如果 DK 手里有这张6，甚至手里有这张 Ace 啊，他都有可能会去跟的。DK 真的很喜欢去买卡顺，盖掉了，可惜了 ，Sia 拿到好牌却没有对手啊。接着看 ，Nate Hill 拿到一手27，再次拿到27。不过这回他换了套路啊，上次拿着27推了1000出来，这回可不能再推1000了。五人池翻牌 A36 两张方块 ，Randy 老板拿到顶对，你看这才是我认识的那个 Randy 啊！也不管翻前是谁做的 open， 翻后 Randy 在最差的位置上直接打出1000。而这一枪呢，既然来自 Randy， Nate Hill 应该是要放弃了。跟一个打得紧的牌手呢，27还有的玩，跟 Randy 打的话这就很难了，尤其是 Randy 敢打这么大，手里真有 Ace 的话， Randy 是可以跟你拼家产的。可 Nate Hill 呢还是跟了下来，蹭上一张8，对于 Nate 没有任何的帮助，这想支撑他开一枪也很难。哎，看得出来 Nate 还是想赢这手牌啊，但底池已经这么大了，真的有必要再去搏吗？底池3700 ，Nate 推出了应该得有个2000多啊，2400刀，三分之二坡的下注。你甚至可以去 bluff C 啊，
但是你去 bluff Randy， 我只能是摇头啊。Randy 反手推出 all in， 行了，这一下直接给 Natio 的后路啊全封死了。很明显 ，Randy 对自己的牌啊也不是说多有自信啊，但他觉得 Natio 手里的牌可能也不会太大，不然的话没必要打这么激进，所以自己只要进攻就有胜算。这就是 Randy 的牌路啊，下回真的不要再对他做 bluff 了。好，来看本期视频的最后一手牌，这是一个多人池，翻牌 K 圈二 ，Pearson 拿到 K 圈顶两对啊，牌力遥遥领先。其他人的话 ，Clayton 命中一对圈，再就没什么好牌了。翻后 ，Pearson 在最差的位置上做了半池的下注。这打得也很直接呀、啊，他不喜欢牌面的这两张方块，这是肯定的。中圈的克雷顿当然走不了，转牌，哇哦，这一下克雷顿麻烦了。Pearson 后手还剩下1500，即便对手中花也不会让 Pearson 放弃这手牌啊。1000拿出来，再加几颗100。这应该是要推了，把大额全丢了出来啊！这是一个试强的表现，很明显这个下注就等同于 all in 了。全狗两对当然是要接了，合牌。唯一的 outs 呢就是勾，没发出来，300刀也丢出来吧。结束了 ，Clayton 不仅打得紧，而且运气差呀。可怜的 Cowboy 又快输光了。好，那么这一期视频呢，到这儿就暂且告一段落了。还没结束，剩下的直播咱们明天接着看吧。下期见。Here's the rec still looking at 20k win.